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台语真练长》几啊个时间，我是云轩。最近因为猫仔走私的问题，所以就有真侪人拢咧讨论。毋过，咱先莫管伫新闻是安怎讲的，其实猫仔伊伫台湾本土的故事当中，就是真灵异的存在。进前伫我细汉的时阵，就有真侪士大人会甲我讲，伫暗时的时阵，你若是看到猫仔，尤其是乌猫仔，就是真歹结掉的代志。今仔日要专工和网友分享两个故事。头一个就是咱的网友马可伊经历过的代志，另外一个就是咱的都市传说，是土命猫仔的故事。即马我要先和大家分享马可伊家己经历过的故事。这个网友马可，伊的公司要去分林开一间分店，所以包括讲马可和伊的同事，因拢要去新的地点整理，所以咧，就伫因找一个休困日，大家做伙去整理的时阵，因安尼一直整理到3楼的时阵，伊就熊熊看到有3、4只猫仔尸骨伫遐。伊看到的时阵，伊完全袂感觉真惊吓，所以这个时阵，伊甲喙掩挂起来，阁有伊的手套全部拢挂好，然后伊就哭来，去甲遐的猫仔讲：“乖乖哦，袂受苦啊，参我做伙转去。”就伫伊话讲煞的时阵，伊熊熊就听到喵喵的声音。就伫这个时阵，伊想讲哪会有这个声音？伊开始回头看伊的附近，伊的附近完全无任何猫仔形影，甚至是一个人影都无，敢若伫伊面头前的猫仔尸骨。毋过伊想到头拄仔迄个温暖的猫仔声。伊认为是这个猫仔想要甲伊回应，想要和伊做伙转去，嘛想要和伊说多谢。其实除了头拄仔我讲的这个真温暖的故事，伫台湾嘛有真侪死后报仇土命的传说。有2位网友。有一摆，就伫因兜附近，看到几只伫外口流浪的猫仔。因为因本身就是有淡薄迄种猫仔路财个性，而且佫无法度忍受这个猫仔遮尔高做叫声，所以因就买罐头要来饲这个猫仔。想袂到因饲一摆了后，就开始变做会固定甲因饲。毋过伫因兜附近，有住一位阿伯，这位阿伯，逐摆只要看到因咧饲这只猫仔，伊就会对因一直骂，因为伊烦恼讲，这个猫仔身躯顶有生杀某，惊会甲这个杀某带入去伊的社区内底。一直到有一天，因就看到这位阿伯竟然咧饲这个流浪的猫仔。因就伫心内想讲，毋对啊，这位阿伯无可能遮尔好心啊！因赶紧冲过看，就伫这个时阵，因看到这个猫仔全部拢咧吐，因就问这位阿伯讲：“你是互因食啥？”这位阿伯颠倒阁真生气讲：“无即马是管恁啥物地带。”因赶紧甲这个猫仔送去动物病院。毋过，这个猫仔真不幸，隆重过往啊！就伫这件代志发生无偌久了后，真侪住伫附近的厝边头尾拢讲，伫半暝出去买宵夜的时阵，拢会看到有一群流浪猫仔伫社区大楼1楼，目睭金金看，毋知影咧认啥。甲宵夜买转来了后，这猫仔嘛拢消失去啊！一直到过无几天，嘛传出这位阿伯已经死亡的消息。
生老病死其实并无奇怪，毋过这位阿伯伊死的模样是真凄惨，而且真奇怪。伊的面互咬甲规个拢是血，而且伊的目睭阁变甲大啊大蕊，喙嘛变甲真大，那亲像是死嘛毋愿去的模样。而且，迄位大楼的警卫嘛发现，伫一楼的天棚顶悬，发现有真侪乌乌的鸟脚印。讲到这，毋知咱的观众朋友敢会感觉，这个鸟脚印，敢是这个鸟仔想要倒来找伊报仇，想要和伊讨命？这个故事甲咱讲，千万毋通因为家己的利益，去伤害到这个动物的性命。回过头来看这个走私的事件，154只鸟仔的性命就安尼无啊！海关人员佮有防疫人员，拢是不得已需要甲这个鸟仔安乐死。对源头看，这个走私的人敢讲拢袂良心不安，为着钱害惨这个鸟仔，因果轮回。未来有可能会有报应哦！